大家好，在本视频中，我将向您展示如何在小米扫地机器人5上更精准地清洁边缘。要做到这一点，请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。现在您可以找到边角重点清扫选项。现在您可以开启拖布摆动和边刷摆动功能。这意味着在靠近边缘和角落时，其中一个拖布和边刷会自动收回，向右侧收回，这样它们就能更好地清洁边缘和角落。您还可以设置为每次清扫任务都执行，或者每7天执行一次。希望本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